这款蛋糕不知道你们吃过没有，如果没吃过的话一定要去尝一下，真的特别的好吃。而且这款酒酿奶酪蛋糕做起来也非常的简单，蛋糕底我用的是焦糖饼干，不喜欢用饼干底的话也可以用蛋糕底来代替。做好的饼干底先放入冰箱冷藏备用。现在我们来做蛋糕糊，所需要的材料就是屏幕上这些。我今天做这个蛋糕有点粗暴，因为做这款蛋糕完全不用担心会翻车，大可将所有的食材直接倒入碗中，用刮刀稍微翻拌一下，翻拌至没有干粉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打蛋器将它们搅打至顺滑状态。我今天用的是一个5寸的蛋糕模具，蛋糕糊装好以后，我们可以稍微震动一下，排一下里面的空气。为了让口感比较轻盈，我们最好还是用水浴法来烘烤。如果你是完美主义者，想要蛋糕的表面不开裂，那么你就再调低一些温度，延长一下烘烤时间。烤好的蛋糕其实冷藏过夜后口感会更好，但是我实在等不及了，等到放凉就直接切开了。面上还可以再撒些奶粉，增加奶香味，会更加的好吃。这款酒酿奶酪蛋糕真的不输纽约芝士蛋糕，有兴趣的小伙伴赶紧动手试一试吧。